忽视的李少利副局长最近火得不要不要的，但这次似乎火得不太体面。三万的耳钉，四千的丝巾，装扮过于奢华，而业务能力却显得不太熟练，发言读稿竟像小学生一样用手指读。在忽视疫情严重的当下，李局的高调出境和能力欠缺的反差让他备受质疑，被推上了舆论的风口浪尖。其实翻看耳钉姐的工作履历，简直不要太神奇，每走一步就像是被人提前安排好了似的，所以就难免让人揣测，难不成是有幸运之神眷顾，所以才如此顺风顺水。从初中毕业到当纺织工人再到医生，最后一路平步青云，当上了副局长。李少利16岁中学毕业后就进入了呼和浩特纺织厂，虽然已经参加工作，但他并没有放弃求学，仅仅工作了一年多的时间就重拾课本，利用业余时间学习。业余时间他选择了学中医，进入呼和浩特市卫生局中医学徒班学习。不知道李少利是特别喜欢中医还是其他原因，反正他是一边工作一边学习中医，工作学习两不误，这是非常需要毅力的。李少利在中医学徒班自1985年到1990年，一上就是五年，这其中也没有放弃工作，一边工作一边挑灯夜读，所以这种努力想改变自己命运，持之以恒的精神还是非常让人佩服的。所谓越努力越幸运，机会就越多。之后1990年，李少利就进入到呼和浩特市中医学院，要知道这可是事业编和之前的纺织女工，无论是待遇和身份，那都是天差地别。显然这一切都应该归功于他努力的结果，不过大家惊讶的不要太早，如果说从纺织女工一跃成为拥有事业编的白衣天使，一般人都会心满意足了，但李少利似乎还不满足现状。1996年李少利又决定在医学领域继续深造，于是他就报名成为了内蒙古中医院大专班的一名学生。其实这个决定很好理解，毕竟医生选择继续深造想拿更高的文凭很正常。五年后李少利顺利毕业，终于拿到了内蒙古中医院大专文凭。但奇怪的是，李少利有了大专文凭后却选择了不做医生，而是进入到呼和浩特市卫生局，是不是非常幸运呢？当然了，人往高处走，从医生升职到卫生局做文职人员也可以理解，毕竟这份工作更轻松，平台也更大了。但是李少利去卫生局工作仅仅一年后，他又重新拾起了课本，也就是在2004年，年近40岁的他竟然成为了广播电视大学法学专业的一名学生，这所学校也就是我们常说的电大。从医生转到法学，这跨度让人有些猝不及防了，非常佩服他的这种求学精神。虽然是和自己专业八竿子打不着的法学，但人家一点也不打怵。要知道年近40的李少利此时已经是有家庭了，所以他一边要照顾家庭，一边还有工作不说，而且一边还要挑灯夜读。学习法学不是那么容易的事，就说那些晦涩难懂的专业术语，一般人看着都头疼，但人家是劳动模范，这点困难算什么呢？2006年，李少利从电大毕业了，毕业后就升任中蒙医科院副科长，后来又升任为副主任。2018年，幸运之神再次眷顾了李少利，他直接进入了呼和浩特市行政审批和政务服务局，此时他是一名正科级干部，而两年后他又晋升为副局长。所以从李少利的经历来看，知识真是能改变命运的。当然我们再把思路打开细细琢磨，一个从电大毕业的人竟然被幸运之神眷顾这么多次，而这让那些重点大学毕业的人情何以堪呢？难道没那么勤奋，所以幸运之神就不愿意眷顾吗？